美国国会及行政当局中国委员会4月11日致函世界银行行长，表示担忧世行旗下的国际金融公司向4个在东德决产侵犯维吾尔族人权的公司提供贷款。信函说，我们写这份信函是为了表示关切，国际金融公司向4家在中国新疆维吾尔自治区侵害突厥穆斯林的公司提供了至少4.86亿美元的资金。我们敦促国际金融公司分享任何能够否定有关这些公司使用强迫劳动、剥夺土地、歧视、毁坏环境和文化的报道的证据，并立即停止对在新疆从事业务的公司的投资。由美国资深联邦参议员林赛·格雷厄姆率领的一个美国国会议员代表团星期四晚抵达台北，对台湾进行为期1天1夜的旋风般访问。代表团成员包括立场同样的一贯友台的民主党籍参议员外交委员会主席鲍勃，还有3位共和党籍参议员，包括本萨斯、怒属卫生、教育、劳工及年金委员会的理查德·波尔和怒属国土安全委员会的罗伯特·波特曼，以及共和党籍众议员罗尼·杰克逊。赵立坚在星期四举行的例行记者会上被问及格雷厄姆参议员率领的美国国会议员代表团访台一事时，再次表示北京坚决反对任何形式的美台官方往来。中国外交部表示，美方应该恪守一个中国原则，停止美台官方交往，不要在危险的道路上越走越远。吉尔吉斯斯坦和乌兹别克斯坦之间设立了5000万美元的吉尔吉斯斯坦乌兹别克斯坦发展基金，总部设在比什凯克的乌兹别克斯坦吉尔吉斯斯坦发展基金正式成立仪式在吉尔吉斯斯坦总统中心举行。1年前，萨尔德加帕罗夫总统对乌兹别克斯坦进行正式访问期间，签署了设立吉尔吉斯斯坦乌兹别克斯坦发展基金的协议。据俄罗斯塔斯社报道，中国商务部发言人徐朱婷表示，由于对俄罗斯的制裁，一些外国合作伙伴加大了对中国企业的压力。报道称，北京当局正准备对这种针对中俄经贸合作的压力采取行动。巴基斯坦国民议会副议长卡西姆苏里宣布，包括前总理伊姆兰汗在内的123名议员辞职。巴基斯坦国民议会4月9日通过对总理伊姆兰汗的不信任动议，成为当地首名遭罢免的总理。加拿大国防部长安妮塔·阿南德宣布，将部署多达150名士兵，协助支持因逃避俄罗斯入侵而进入波兰边境的乌克兰人。澳大利亚外交部长佩恩发布媒体声明称，对14家俄罗斯国有企业采取制裁措施，所涉企业包括国防、交通运输、电子零件等领域。